有看闽南语连续剧《翠心鸾》。一个真结束也有啦，脚影看你一日一个伴，爱一个人什么感觉？我笑你根本不知影。石的烂，海水的干，酒泉的话你敢大声？感情不是物件，随时会当换。忘心肝，请你忘心肝。对我敢袂想怎是心我最后的办法，莫听莫看无你较快活。你是想缘投的心路？你这莫动荡。好好对待春兰，爱甲伊相爱。秋莲。
同意哦。我看免偌久哦，你念要做工啊。对啊，我嘛是等足久啊咧。哎，歹势，我听一电话。你做你无用。喂，嘿，哎，我就是咧。啊，龙虾伤细尾，无水。哎，拜托咧，我硬要请人客呢，你唔好我闹开呢。吼，你尽量调啦。吼，啊，若顺便调无的时阵吼，咱菜单小改一下。吼，好拜托咧。吼，好。喂，嘿，啊，当是搁安怎啦？嗨，我哪有勇敢人过啦？嘿，嘿，你退过来，你退过来，嘿，我到厝等你，哦，好，拜托拜托，嘿。哇，摕一个查囝吼，代志一大堆啦，好佳哉吼，我刚生一个尔。我对你真是歹势哦，你安尼当咧无用哦，阮两个阿某哦，就安尼带这甲你交了。陈当，但你安尼讲吼，我还是歹势啦。啊，互恁来遮吼，看我伫遮咧无啥啥。袂啦，讲遮咧讲哦，会当找着蔡秘书这款人才做竞赛哦，纯粹搁无用嘛，甘愿。啊，就安尼无，敬啊敬你敬到一个袂显眼的啦。今仔我若毋是讲为着营山啊的身世特别哦，阮查囝若嫁，就甲当作讲招一个竞赛入来，啊若无哦，我才毋甘安怎若嫁出去哦。做爸母的心情拢嘛是安尼，查囝要嫁，加减拢嘛会唔甘啊。是啊，拢会安尼啦。哎，啊，搁咧等啊。也我咧啦，你俩为着你无用啦，啊我吼带阮某出来行行，实在欣赏一下参尾装的光景。安尼嘛好，啊小等下记随我了。会啦，专工来呢。来，好神好神。你们就回来呢。喂，嘿，我就是啦，嘿，好。世界，我是愈来愈喜欢这个所在啊。你若介，我就真欢喜啊。听咱的特种若去哦，咱随时就当来度假。唔知是安怎，我每摆来这个所在，心情就感觉真轻松。这参尾庄，确实是个真水的所在。水仙，水仙，水仙，水仙！啊看呀，俺没看等了，明天早上下。你车停在这吼，啊真危险啦！啊你没车没这个红诶，你没上多啊，车要停倒拢嘛无要紧啊，你去管啦，这嘛。你去管啦，水仙，你若要定来安尼啉哦，你今晚会发生代志啦。恁白王诶，你怎啦？啰嗦啊！你这个囡仔哦，甲你讲劝哦，拢唔听啦，早晚的啦，管啥去啊？早晚。困一天啊，插小插片。长弟啊，这无食，啊你敢有看到阮厝边嘛哈？无啊，恁水仙啊吼，你吼参尾啊吼，啊你咧食酒醉啊，车共停咧路中吼，啊足危险嘛，你去见看，你去见看。哦，多谢你，多谢哈。啊。水仙啊！水仙啊！水
生啊，侥幸哦，啊，啉到安尼醉茫茫啊，先生，来转来，咱啉酒就要开车开啊。哎呀，给我醉啦！先生啊，听母的话啦，好无？唔通搁啉啊啦！啊，你心不够啦，后生不好啦。先生啊，唔通搁啉啊啦！安怎说啦？你这个囡仔爱讲袂听啦！先生啊，听母的话，先生啊，来去，先生啊！先生啊，转来啦，听母的话啦！听的心无你，我请你放心肝，对我讲袂死。来去，先生啊！先生啊，转来啦，听母的话啦，先生啊！我靠！有呀，有呀。啊？好，我随过来处理吼。哎呀，哪会发生有这款代志啊？爸，是不是医生来啊？妈呀，我看吼，婚事就爱取消啊啦。促销？是不是医生发生什么代志啊？跟这间手机有关系？你莫遐尼紧张啦，啊，都水星啊无，啉烧酒醉去弄着庄党因翁仔某啦，啊，即马三个人拢足严重，啊，营山啊变去甲处理啊。安尼手金呢？手金敢有甲医生做伙？我嘛唔知影，我看这婚事吼一定爱延期啊啦，以后另你接补啦。我不爱啦。无爱嘛袂用哩，我赶紧来甲处理一下啦。爸，阿乱啊，取消婚礼吼，阿爸是作为咱才决定的，你莫安尼好无？爸，代志若处理好好，你会叫营生紧转来。会啦，我会叫营生转来啦。
过用的。我即马是永生的家，我会互伊快乐，袂用互伊烦恼。哇塞吼，唔知影要安怎对春婉讲。做新娘是一个查囡仔人一生中最大的心愿。本来是一场好好婚礼，想袂到讲，恁转来啊，会用去食饭啊？哦，我先来洗一身躯咧。我看你嘛先洗一下身躯，过来食饭。好好对待春兰，爱甲伊相爱。春兰，我一定好好对待你，甲你相命命。听你安尼讲，我真正足欢喜的。即马讲的话，比今仔日的婚礼搁较重要。痛的心无理由，心肝，请你放心肝，对我讲袂想。阿母，你唔通搁哭安尼，你若搁哭袂去吼，目睭是会青你的。无啊，我今仔拢嘛无哭啊。会生病？伤快啦，嘴上无伫啊，这间厝变甲足恬静的吼。秋金啊，秋金，阿母，我伫遮。嘴上无伫啊，咱这间厝变甲真恬静吼。是啊。吵吵闹闹变做较好，吵吵闹闹变做较好。爸，你看报纸是咧找啥？找甲会吐大块。我是伫咧看有曾董事长的消息无啦，2、3个月安尼，打电话也联络伊袂到啦。啊，去因公司问因，大家人拢讲唔知影。唉，到底即摆情形是啥款？无得卡，伊是真爱因某啊！啊，尊太太过身去，伊上过伤心，才会美起来无想要行啊。杨三啊，啊你认为安怎？是啊。你敢若咧顾读册啦？啊，若要认真要拍拼吼，你著等候你出国留学时才袂慢的啦。回来啦！杨三啊，你看曾董事长2、3个月拢无消息啦，有啥物问题无？可能是伊受伤还袂好，啊，若无就去安排一寡行李，我嘛有啊。想到水星啊吼，我著规巴肚过。伊若莫出事哦，啥物都无代志。哎，
呀，爸，水星嘛已经死啊，你就莫搁陪平伊啊。伊死就好啦，啊若无因老母甲手金啊吼，嘛免遮艰苦啦。好啦，来饮茶啦，莫去。有车来哦。